我已经清楚知道我对他的感情，明年我就会跟叶叶结婚。但是小姑会答应吗？我们的缘分怎么就只到这里？我们在证婚人面前发过誓了，我们约定好了，永远永远不会变，永远在一起。我想跟你一起去。我打算收叶叶当养女。不需要这样了，打算明年就结婚。要让叶叶结婚？跟我？不行，绝对不行。我爱叶叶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白夜童话。